就是说形容有些人他招人烦，叫占着茅坑不那啥，白白浪费资源。其实我感觉，这要是你们自己家茅坑，你爱咋占咋占，对不？你在里面，你吃饭、睡觉、打豆豆，谁管你？那不有病吗？有病也没人拦着你，那是你自己家地盘啊，你的地盘听你的。但是如果你要占着大伙的地盘，哎，那咱就不能干了。为您服务，我是小木。我现在呢是来到了位于沈阳市沈河区的大南街上。有热线会员跟咱们反映说呀，在这个大南街前面这个24号楼的南侧有一条道上，想找个车位啊，那是难上加难。你说找个车位它能有多难呢？走，咱一起去看看去。哎呀，我说咋这么难呢？这是不是没地儿停车呀？这是有地儿没法停啊！我现在呢就已经是来到这个大南街24号楼的这个南侧啊。大伙儿可以看到，现在在我前面呢是有两个车位，其中一个车位呢是已经停上车了，那么另一个车位上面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上面呢是有两个被人设置的地锁，其中一个地锁上面呢也是有人上面写着是专用车位，什么车的专用车位呢？我们也不清楚。然后现在从底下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在另一个停上车的这个车位底下呢，也是可以看到一个被人设置的地锁的，就是这两家的，这两家的，对，知道是谁啊？那不知道，这是不合格的，不是园区里有物业，物业他每月按时收费，定时收费，这个它属于公共场地公共用道。要知道，公共车位是属于公共区域的。根据咱们沈阳市城市机动车停车条例第29条的规定，任何的单位和个人都不得在公共区域内设立这种地锁。尽管呢，现在我们并不知道是谁设立的这些地锁，但是有这种情况的出现，它一定妨碍到了其他人的正常停车，是一定要进行处理的。哎，你好，我是辽宁电视台大海热线的小木。没说。如果就是说这个公共车位的话，被人上了这个地锁的话，是归咱们管吗？你先告我地址吧，我们过去现场看一看。如果我们那个归我们处理的，我们就先处理了。如果实在是不归我们这边权限之内的呢，我们再跟交通警联系吧。哎，好嘞，好嘞，谢谢您，麻烦你们了。那么我刚刚呢也是打完电话，也就10分钟之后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在我身后呢，咱们沈河区的这个行人执法的工作人员呢已经来到了现场，并对私自设立的这个地锁呢进行了拆除工作。如果您在生活当中还发现了什么其他的不便，或者是遇到了什么难题的话，也都可以通过大海热线的会员平台反映给我们，由我小木去为您排忧解难。这工作人员速度够快呀，该说不说，人这工作效率确实可以啊，二话不说咔来了就拆，痛快，让你站还专用车位，你敢站出来说说吧？啊，我看你干啥用，大家伙的地方你安个锁头就是你的了，你咋不把大马路上上个锁呢，变成你们家专用车道得了呗，送你一个专用的小单间，你要不要啊？这事儿不大，但是体现的是一个人的素质和公德心。